自费有请。啊，尊敬的苏总好，各位好朋友们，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家晚上好。作为本次活动的主办方之一，美国梅拉路文化演艺公司非常感谢应龙传媒一路走来对我们在传承传播弘扬推广民族文化这条道路上的相辅相持，也感谢社会各界各位好朋友对我们梅拉路文化演艺公司的一路的厚爱和热情的帮助，谢谢你们。作为本次活动的总导演，我希望能够把我们中华民族的最最经典的文学艺术瑰宝四大名著和我们的中华民族的优秀民乐结合在一起，通过今天的这样一个新年新春音乐会，给我们的观众朋友们送上我们新年最吉祥的祝福，祝愿大家鼠年吉祥，万事如意。那么也请允许我代表美国梅拉路文化演艺公司、美中华人音乐家协会、中华国乐团、海外乐剧联盟、洛杉矶乐剧之家以及今天参加演出的100位所有的演职人员给大家拜个年，祝大家新年快乐。好，希望大家能够度过一个愉快的中华文化之夜。